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16，箴言21章24節安尼講：驕傲自高的人，名叫愚頑；用驕傲猖狂做代志。三甲來祈禱，愛願無驕傲自高，也無用驕傲猖狂做代志的天父，願感謝你，全能聖潔，全能公義，全能信實的至權榮耀的上帝，你用智慧創造天地，用權能掌管萬有，閣用慈愛眷顧屬你的百姓。主啊，我要稱頌阿羅你的名，也要保養你奇妙的所做。主啊，我要獻上尊重甲敬拜，因為只有你牽得一切榮耀、頌讚甲尊嚴。主啊，求你光照阮的內心，互阮看見家己穩重的驕傲。主啊，阮有時掠家己的判斷是對，有時看輕別人的意見，無願意接受勸告，甚至佇言語甲態度頂面傷害別人，家己猶原無察覺。求你赦免阮的驕傲甲自尊，清去阮內面的心思意念，來歸於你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